喂，别盯着我看了。有颜有才有实力。那你出来租房子？这房子不是我租的，是我买的。做饭擦地没怨言。我在你心里一定比我想象的更重要。谁给你的自信？你呀，小姐姐，这么好的男朋友哪里找的？我也没有想过我会在门口见到这么好看的。精英独播剧场，蜗牛与黄鹂鸟，路遇爱情，你也可以。